十字门冰箱到底该怎么选？想要选到集口碑、实用和性价比于一身的宝藏冰箱，是真的很难。不过别担心，这次我挑出3款实力相当的口碑款，手把手教你怎么选。准备买冰箱的家人们，快看过来！首先是外观，东芝561和海信600都可以整机隐形嵌入，更适合常规柜体尺寸。而卡萨帝609两侧领嵌，适合大户型选购。再进一步对比机身材料，海信600和东芝561都采用了 VIP 真空绝热板做保温层，导热效果大大降低。总的来说，3款冰箱外形也算是打了个平手吧。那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保鲜功能了。海信600主打的是 AI 真空冰温科技，可以根据不同食材智能匹配最佳真空度、温度、湿度及氧气含量，锁留食材原先味道，可以理解为是食材的真空头等舱。卡萨帝609搭载的是 MRA Fresh 控氧保鲜，主要通过调节氮氧比例来抑制食物有氧呼吸，延缓营养流失。东芝561呢，配备了相对常规的零下1度低温速冷冰鲜抽屉，它们的杀菌净味效果也是各自出彩。凯撒帝609是冷藏冷冻杀菌净味，海信600则是全空间离子除菌，3分钟除菌1克钟净味。东芝561则是通过释放负氧离子，实现除菌、除病毒、除乙烯。最后我再提一下这3款各自的亮点之处，首先就是海信600的3制冷系统5循环，可以有效防止食材串味，而且它的冷藏区还是全宽金属背板，搭载了水润微风道，均温制冷更水润。东芝和卡萨帝在冷藏分区这一款相当精致，专设小物盒，同时它们都有提水和制冰功能，一键操作，随用随取。爱喝冰饮的家人们真的会疯狂心动。总结下来这么多，你们更喜欢哪款十字冰箱呢？可以评论区留言讨论哦。